住！大哥们，我正在参加美人鱼千斤顶荒野巨物挑战赛，时间呢，今天就已经来到了第17天了，也是咱们换新钓位的第2天。就在昨天，咱们把排名从之前的第3名已经给它搬到了第2名了。还有就是咱们上岛前打的这个鲤鱼窝，就在今天早上，它开始发窝了。接下来，请你们欣赏精彩中鱼瞬间。来了来了！中！哇！哇的妈呀！这条筋有点大。哇！来吧，从这边牵一牵。哇，太 nice 了！小鱼汤，帮我滴一下抄网好不好？来吧。摄影师现在他们都还没上岛，就在这里，抄网在这后面。哎，对。现在小鱼汤也刚起床。不着急，慢一点，别摔了。抄网和鱼护呗，就在这后面，你看一看。哎，对，稍微扭一扭，等他把抄网和鱼护拿过来，基本上这鱼也就没啥劲了。来吧，你来抄吧。你来抄吧，你来抄吧，我往后退一退，抄头啊！我往后退一退。别那样端，别那样端，别那样端，对，别那样端。哇，这鱼不小啊！真的。我的妈呀！上。哦，不是，那是瘦绳，那是瘦绳，没关系，就这样吧。看一下，哎，这个鲤鱼得有7、8斤哦。周旋半天。哎，劲太猛了！哇，摄影师还没上岛，咱们的第1条鱼就已经上岸了。来，大哥们，咱们新钓位，还来个小插曲。咱们新钓位的第1条巨物啊，成功上岸了，估计有个7、8斤看样子。来吧，咱们给它入户。还搞这闲话。搞得我一激灵。今天天气挺不错，看一下今天咱们一共能搞几条。放这里吧。怎么样，大哥们？就以这2天的渔获收获，你们觉得我能不能在这个位置拿下一个好名次？刚刚上完鱼，我已经给他干了半包的这个2毛荒野叫香巨物玉米了。这会儿摄影师已经就位了，咱们继续开干。在这里稍微解释一下现在裁判给咱们的规则是天亮到天黑都可以钓，摄影师上岛不上岛这个都已经无所谓了，只要天亮咱们就可以钓。来吧，继续坚守，看咱们今天能干几条。今天咱们还是采用了这个反底，主线是6号，钩子是2毛荒野的8号反底钩，杆子呢用了这款卧顶王者神剑4代 6.5H 8米1的。来吧，今天天气实在是太好了，没太阳，这就是一个守巨物的好天气。哎，来了啊！上货啊！哇，有点大，拉不住啊！哇，这鱼劲好大！哇，哎呦，差点把我给拉水里去了。我还说12点就去那个钓黄尾了，结果这条鱼是真争气，
这11点好像是11点20左右啊，这就开始来了。但这条鱼不大，但是刚刚那第一下、第二下好猛啊！啊，来吧，进来！哦，哇，哇，小卡拉米，哎，看见没有？就吃在嘴边上一点点呢。啊，呼，估计只有个3斤左右，但是劲咋这么大呢？啊，今天的第2条，大哥们，这才11点过，你们猜一下，今天咱们到底一共能干几条？别跑了，别跑了，别跑了，去吧你，来死，继续，够里头。小鱼汤。喂，摩西，咋了？饿了。又饿了。我今天饿的有点早。对，我看这才11点40你就饿了。盯不住了。你那里口咋样啊？不咋样。我这里口还很可以哦。哦，那要不然这样吧，反正这几天你做饭我也学的差不多了，要不然我去把饭热了，一会儿喊你。你确定吗？那试试嘛。好啊，你试试就试试吧，你去吧。好嘞，好嘞。好。我又添了一件家具。这个拿来做啥？菜板呢？是吧？可以。但我不知道是不是棺材板，那个我看着不太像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能用就行。到时候给它洗洗，挺好。夸夸我，夸夸我。来，开盖有惊喜，该我来了今天。哇，可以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哎，不干不稀，挺可以。看一看。这个火候掌握的刚刚好。刚刚好。来，赶紧盛饭。来吧，吃吧。你说时间快不快？我一吃这个，我感觉像是第1天。我感觉不快，我感觉有点度日如年。感觉好快。太艰难了，每天太痛苦了，没咋休息好。但是吃到这个口味，然后就感觉又对回到了那倒是。是吧？梦回第1天，梦回9。但是我感觉这一瓶老干妈比上一瓶要好吃一点，因为中间我们做了很长一段苦日子。最后一口，裁判已经来了，大哥们，咱们去把昨天钓那个黄尾，还有今天早上钓的那条鲤鱼拿去称重，先把鱼票搞到手，因为这个天气太大，感觉黄尾死得好快哦，而且夜长梦多，感觉鲤鱼放在河边也不稳当。回来了啊！哎，一只大，一只手提不下，应该是没问题。我还猜错了。多少了？别动，别动。来一个特写。71 15.71减4两15.3，对吧？在哪里？可乐3斤1瓶，来2瓶。来一瓶。啊，1瓶吗？来一瓶。那来1瓶可乐，来1斤大米，结账。现在付的就不一样了。语气，交接仪式给你。好嘞，好，华金啊，好，其他没有了啊？没有了。没有。好，辛苦了，拜拜。好，再见。慢一点，别浪费了。是。虽然说咱们现在还有很多存货，但是也不能浪费，也不知道明天是什么情况。慢点，我傻了。好，来干杯！干杯！太爽了！跟着黑鱼混，1天吃9顿。吃9顿。
爽，太爽了，就是要这个感觉。我终于感觉我嘴有味儿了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，我们继续努力吧。走，继续战斗，看一下咱们今天下午能收获多少鱼货。这大中午温度太高，钓鲤鱼肯定没戏，但是钓黄尾说不准，还有不错的收获哟。这会儿咱们先来开一份黄尾的底窝料，这个2毛黄鱼的巨窝团来一点点，然后再给它配一点这个薊泥，因为搞下这个又能钓黄尾又能钓鲤鱼，它能够兼顾。来吧，就这一小坨，来搞里头，走里，咦，正中靶心。再来开份饵料，咱们拉饵的话就用到这款腥风血雨，不多了，直接说哈。来了，小虎，老规矩哦，咱们一起来数一数，今天下午能钓多少黄尾。来了，管你那么多。第2条，哟呼，第6条进去了。来，大哥们，刚刚收到裁判组的消息，说的是从今天下午5点钟开始，有效鱼就为清炒薊泥边了，这个黄尾到后面就不算数了，就是无效鱼了。不，我这里黄尾鱼情这么好啊！不是裁判，你是不是针对我？裁判你是嫉妒我的钓技吗？不过也没关系啊，大哥们，我这里不止黄尾鱼情好，我这里的鲤鱼鱼情一样的好。这会儿5点0分，我已经收竿了。刚刚和小鱼汤打完电话了，已经给裁判发了消息，马上过来把咱们今天下午所钓的黄尾鱼货全部称完。估摸着他那里加我这里能够换一包这个吧。接下来的日子，那就让我们好好的守一下巨物，让你们见识一下我的钓技。走吧，去等一下裁判。今天辛苦你了，跑2趟。我一说现在换不了东西是吧？趁这个。目前你带 smoking 没有？没有，全都跑了。好吧，那就那边带称重，2头坑。那就明天吧。啊，今天晚上我这4根再坚持一晚上。所以说这个6点钟之前，我们争取把所有钓的鱼全部称一遍，好，全部称完，行，必须称完。哎，别零了。看一下咱俩今天下午钓了多少，能不能搞到一包这个？多少？2.85。哎，有啊。2.9，2.9减2.5斤。2.5，明白。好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没事。好，我们继续努力。啊，好。唉，那今天咱们就先这样吧，大哥们，因为后面钓不了小鱼了，钓不了黄尾了。这会儿去小鱼塘钓位，把它那个钓台给它搭一搭，找个位置，咱们后面守巨物，走吧。加油！